大家好，今天跟随老师学习，学到了两句话。第一句话，努力是下限。当我们在努力的时候，最起码可以吃饱穿暖，已经不会差到哪里去了。那老师说，一个人如果什么都差，他的事业差，他的家庭差，那这个人一定很懒惰，或者是什么，他的思想懒惰。那老师的第二句话，运气是上限。那什么才是运气？就是抉择和被抉择。意思呢，就是什么？就是自己的选择和被人选择。那如果我们今天自己的选择没什么，那如果能够让别人选择我们，那怎么样呢？是不是要来学习，跟随老师来学习？学什么呢？学为人处事和待人接物，学习怎么能够让别人喜欢我们，选择我们。所以学习特别重要，关注我，可以学到不一样的案例。